这是咱们风冷冰箱它的工作原理图，咱们把内脏全部挖出来了，咱们给大家讲一下它的工作循环。首先，压缩机工作以后，这是通过低压管吸进来低温低压的气体，然后呢，通过压缩，通过这细管到达我们这叫冷凝器，在冰箱里边。它首先是经过底部，这是一个接水盘，咱们化霜的时候呢，水会流到接水盘里。那么我们一加热呢，管非常热，就会把水给蒸发了。通过蒸发完了以后，它又流到我们冰箱的前面门边。门边起什么作用呢？制冷的时候，如果我们冰箱温度长时间没有开，它容易把门冻住。那么我们从门边绕一圈回来以后，门边是热的，它就不会把门给冻住。然后转一圈又回来，回到哪儿了？回到我们的干燥过滤器。那么干燥过滤器以后，它这会儿它就是一个液态，经过干燥过滤，把水分杂质过滤掉以后，通过毛细管它就会流到我们内机蒸发器。那么这会儿在毛细管里边它是一个液态，流到我们蒸发器以后，它瞬间体积变大，都会变成气态。它这会儿就是一个液态转气态，所以它叫蒸发。那么它就会吸热。那么这会儿它的蒸发温度呢，能达到零下25度，从上到下。那么通过咱们一个蒸发的过程，风机它在上端的一转，上面一个出风口，下边一个进风口，它会把我们的风的来回循环，风呢穿过我们蒸发器，它就把这个冷冻室的温度越来越低，越来越低。这是我们的风机，这是我们的风门。那么风门一打开，冷气呢，它会通过风机吹进来，那么冷藏室的温度会越来越低。冷藏室、冷冻室分别都有传感器，你所设置的温度达到以后，冷藏室温度达到了，风门自然就关闭了。那么冷藏室是一个保温的状态。冷冻室你设置的零下25度，它会继续工作。那么工作一段时间以后，温度达到了，它就会告诉我们主板，现在你所设置的温度都达到了，主板呢它就会停机。那么下一次温度上来了，它会继续在工作。咱们接着往后说，通过毛细管节律降压以后，到达里边蒸发，转一圈回来以后，通过我们气液分离器，通过粗管它就转一圈又回来，回来以后又回到我们压缩机，这样的压缩机又一次吸入，这就是一个工作流程。